前被在高雄这边被丢弃的女婴，现在生母找到了，而她呢是在接受完警方的讯问之后呢，现在是步出了派出所，最新的状况要交给警方。好的，主播各位观众，现在看到画面呢，就是这一名32岁的妇人，这监视器画面呢，就是警方根据这个监视器画面是找到了这一名那个指代女婴的生母哦。那么原来呢，这一个生母呢，她供称呢，女婴的确是她生的第五个孩子，32岁的她呢，没有前科，那么离过婚，之前四个孩子呢，都是由前夫的家人来照料哦。那么现在呢，她是跟男朋友同居，她供称呢，是因为她的经济状况不好，没有办法抚养呢，才会在生下女婴之后把她装进纸袋内遗弃在小巷内，而她自己呢也是在家里面把这小孩给生下来，然后之后就把她给遗弃了。那么来看一下现场的画面。听说你有回去找，然后说是 不知道路吗？哎呀，所以他们是干了什么？他们干了什么？你是自己处理的吗？他是被带上警车之后呢，要移送地检署哦。那么对于记者问话，他完全不回应哦。而根据了解呢，他是跟警方供称，当时看到后来新闻在报道，还一度回去要找这个女婴。不过呢，因为呢，他当时是非常情急之下把女婴给遗弃的，所以呢，他也忘记说他遗弃在什么地点了。而根据了解呢，这名妇人当时到派出所应讯的时候，情绪非常低落，强调自己真的是很无奈，才会遗弃自己的亲生女儿。不过呢，她的孩子呢，到底是不是同居男友的呢？这个部分呢，警方也还要再厘清哦。因为根据了解呢，这个妇人离过婚，那么呢，她呢自己有个小孩，她的生了这个小孩呢，怀孕的时候同居男友也是完全不知情，因为她隐藏得很好。那么就是来自目前相对情形，请投交还同类主播。好的，谢谢约芳从高雄给我们带来的最新状况，现在以车追人，是找到这个亲生妈妈了。